供的主们，大家午安，阿弥陀佛。阿弥陀佛。我想当初在筹建这一个整个华严圣山的时候，其实师父把整个的重心一直在思考的，就是说这么多跟随着他学习佛法的出家以及在家的居士，如何有一个可以让大家安身立命的一个好的场地。其实我们整个下院圣山寺，其实整个的考量，我们可以说真的是为了我们的居士大德们，师父这样的一个心愿，在大家的这样的护持下，我们一步一步的看到了整个下院圣山寺的一个呈现。大家的这一份的发心，就像菩提心这样的一个发心，然后有这么一个特殊装葬的仪式，而这个装葬的仪式是由发心者的这一个方名，然后装葬在这样的一个八根的华严经柱里面。我在想你们那个当下，那个把这个方名放进去装葬在这样的经柱里面的时候，你们的内心的感受是什么？真的是欢喜。其实在我们行菩萨道里面，我们的第一度是布施度。其实这个布施度得到的最直接的感应是什么？就是欢喜。只是在我们在布施的当下里面，如果我们是用一个无我的利他的心去做布施的话，那个欢喜是一个离相的欢喜，是那一个这个布施下去可以让更多更多的众生都能够离苦得乐，究竟成正觉，那样的一个利他的心，就是今天你们带的这一个名字叫什么？菩提。我们今天并不是拿着自己的名字去做装葬的，我们是拿着别人的名字，然后满心欢喜的去为他去做这个装葬。而那一刹那，我们的那一个欢喜，我们从一个布施的欢喜进入到什么？利他的欢喜。而利他的欢喜里面最究竟的利他，那就是无我的，是那个为了让众生离苦得乐，为了让众生究竟成正觉，所以我们去做这样的一个布施。那这样子的一个心的话呢，就称为什么？菩提心。我相信在这一路师父引导着我们，从一个苦恼的众生，到慢慢的我们知道去发菩提心，然后开始去行菩萨道。然后行菩萨道要怎么行呢？佛都告诉我们要六度什么万行，所以我们自己实践的六度万行，那六度里面我们开始一开始做一定是布施啊。从布施之后，师父有没有引领我们去受五戒菩萨戒？哦，开始我们就进入了六度里面的第二度，就是什么？开始持戒了。然后之后呢，我们在这样子的一个行菩萨道里面，需不需要忍辱？需要。我们常常要去做一个很包容的事情，不管有理无理到我们的面前都是什么？没问题。我们都是给别人欢喜，给人信心，给人机会，我们就这样子的能够去做忍辱跟包容的工作。然后呢，让大家一年有四字的，师父说四步一平台。法师来问问你，哪四步哪一平台？每年的二月，法师们就进入什么？春安居，对不对？那除了法师禅修以外，你们有没有禅修？有啊，居士也有21天，对不对？好，师父开始让我们去做精进。然后四月有什么？大悲咒，让我们去精进的去行持，有个很清楚的法门让我们去努力。
然后呢，八月有什么？还有就是我们希望让更多人都能够有这个平台能够来学佛，于是我们就有八月的水路，然后接下来十二月的什么，就是现在。那我们今天来到了这个地方来参与这个华严经注的这样子的一个装藏仪式，那刚刚提到了我们的第四度是什么，精进，对不对？学佛如果没有精进，其实很容易我们就退道心了。哎，要退转真的很快，要精进真的很不容易。好，所以刚刚提到为什么我们需要法门，为什么师父说每一天要九分钟平安禅，为什么师父说每一天要持大悲咒108遍，那个东西就是有一个法门让你去摄心，去行持，让你这个心能够慢慢的清醒过来，从睡着的心变成什么，觉醒的心。而众生不就是睡着吗？佛就是一个觉醒者。好，所以精进就是让我们能够醒过来，能够安住在我们的本来的面目。那好，精进之后呢，接下来是什么？禅定。那什么是禅定呢？持大悲咒可不可以禅定？可以。当我们能够摄心于一处的时候，就是定。所以我们可以用大悲咒来摄我们的心，我们也可以用念佛来摄心，让心能够安住于一处，然后让心从能够停心一直到能够观照我们的本来。所以持诵大悲咒还是可以修什么？可以修定，而定能够生慧，而我们的这一个慧也在这样子的一个摄心里面，我们回观反照，找到我们的本来的面目。好，所以第六度是什么？般若。般若就是能够观照的智慧，也就是我们刚刚提到的，从定里面发现了我们的本来的面目，也就是我们的本来的觉性。所以我们刚刚简单的来浅谈六度，这个六度就是行菩萨道的六个很重要的这个行持的方法。那师父当初在盖这个圣山寺的时候，师父发下了一个愿，大家知道是什么愿吗？师父希望这个圣山寺这个下院是可以让众生由凡入圣的地方，从凡夫变成什么？圣者。也就是从睡着变成什么？醒过来，变成觉醒。所以这样的地方真的是一个很好的一个修行的一个道场。今天大家是来做华严经注的装藏，那我想我们今天就来稍微浅谈华严经。我们都知道啊，华严经是佛陀证悟之后所讲述的第一部经典。佛陀证悟之后第一个礼拜，他在思考到底要不要来讲这一部经，也曾经思考说是不是就放弃了。他要把他证悟的这样子的一个境界要让大家知道，可是他发现不容易。但是还好我们的大梵天王来劝请佛陀说，人间听不懂没关系，还有很多大菩萨听得懂。所以佛陀在证悟后的第二个礼拜，他就讲述了华严经，它里面的内容，它的思想到底是什么。好，那这一部经呢，它把我们的一个如何一个佛的境界，怎么去成就一个佛道，它很清楚的从信，从相信，好，
跟怎么样去安住，你相信的时候你怎么去安住你的心，然后你怎么去行持，你怎么去行持，然后你怎么样行持之后，你会从欢喜地，从一地一直到十地法云地，变成十地的菩萨，一直到等觉，一直到妙觉，一直到成佛。就是整个华严经里面很清楚的，从你的信开始，一直到你明白，我们称为什么解信，信了之后你要解，就是你要明白啊，然后明白之后要怎么样行，因为知道不等于什么做到，所以我们要去行持，然后一直到我们能够怎么样证悟。所以简单的讲，它的结构叫做信、解、行、证。但是解这一个阶段，你要怎么去解呢？好，这个我们在做三皈依的时候，佛陀就给我们讲得很清楚：自皈依佛，当愿众生体解大道，发无上心。这个无上的心就是菩提心。当你皈依佛的时候，你要去认知的皈依法，当愿众生怎么样深入经藏，智慧如海。所以如果你要解，我们说信解的解，你要怎么去解，要必须怎么样深入经藏。所以为什么师父在每一年的第四季，为什么要让我们修华严经，就是要让我们去进入到经典里面，我们才能够去打开我们的什么智慧啊。当我们打开了之后，我们真的明白了，我们真的明白，我们才有办法去很清楚的去实践它，对不对？那怎么去实践呢？在华严经里面也很清楚的教导我们方法，是什么样的方法？首先在华严经里面有很重要的行持的这一篇，就是善财童子五十三参。五十三参里面的第一参是德云比丘，先依止谁？出家人。好，就是我们刚刚讲的自皈依身，怎么样当愿众生同理大众，一切无碍。善财童子从开始的第一个善知识就是德云比丘，就是一个出家人，一直参参参参参参到五十二参是谁？文殊菩萨。五十三参是谁？普贤菩萨。到普贤菩萨的时候，他就讲得很清楚的十种行持的方法。如果你可以把十个讲得很清楚，那个就叫解，你明白了，你知道这十个方法之后，你可以把这十个方法放到你的生活，那个就叫做什么？实践。所以在这样的一个整部的华严经里面，它很清楚的从让我们了解重重无边的佛国世界，这个世间不是只有一个释迦牟尼佛，是有重重无尽的佛国。所以它让我们明白成佛是有可能的。所以我们今天，如果我们今天是一个佛的弟子，我们一定要发菩提心。什么叫菩提心？菩提心就是成佛的心，这个是不容怎么样改变的。你们发菩提心了吗？发了。发了。五十三参里面每一参的开头都是问这一句话，就是我怎么发菩提心。问五十三个善知识，没有改变任何一个题目，都是问什么？如何发菩提心。好，想想看，问每一个善知识，然后每一个善知识都是要叫你要去做利他的事。菩提心就是利他，是把自己放到没有，
把别人怎么样放大，把别人的什么放大，把别人的烦恼跟痛苦放大，怎么去帮助别人离苦得乐，怎么帮助别人能够成就正觉，这个就是菩提心。我们今天为何要发心，就是不忍众生苦，不忍圣教衰，我们要用这样的一个心来行持菩萨道，来利益一切的众生。所以在此法师要再一次的非常的赞叹大家，因为你们都是自己可以做又能够去引导别人做的一群大菩萨。希望你们在今天这样的一个庄葬的仪式，也成为你这一生很重要的一个缘起，就是发菩提心的缘起。而也期待大家，就是大家来这个地方庄葬之后，等一下我们吃饱饭后，我们可以怎么样转移位置，从金佛殿转到哪里，善法楼，可以在一楼怎么样共修华严经。我们来回来一趟，我们就让自己有这么样的时间，不要去想说哎呀17天我只能参加这么一点点，不要这么想，因为万法唯心造，你的此时此刻的这么一念的心，它就是一念三千，它是可以骗法界的。所以好好的珍惜这样的一个时间，好好的来诵持华严经，那也不虚此行，好吗？好，阿弥陀佛。